在神的家里面没有 volunteer， 你要被 call， 神呼召你，你才出来。他说你要等候神的呼召。美乐蒂家庭 Podcast。Hello， 大家欢迎回到美乐蒂家庭 Podcast。今天你有没有看到我们的环境不太一样？我们搬家了。Yeah， 你看 ，it's all different。那其实搬家，我觉得都会有一些新的感触、新的思想模式。最主要一个比较明显的就是旧的东西要丢掉，然后有一些也是新的要去买，就是因为新的环境，但是我们也是尽量没有买太多，我们尽量丢。那爸爸妈妈，你们在搬家这过程有没有什么的心得吗？或者觉得都是很顺利？我觉得我们都听过这个断舍离这3个字嘛，但后来发现Is that Buddhist or？ 我不晓得耶，好像他们是讲说是佛教用语吗？你刚对，这是我的问题，不知道不知道但对我来讲就是还蛮合用，这个在搬家的时候。对，那我后来发现，哎呦，还真不容易耶。因为每次问我说，哎，这个要不要，我就说要，什么都要，通通都要。我觉得有 10% 的可能， 5% 的可能我都会想要留下来。 No， 你更多吧，你可能是 5% 想丢，95% 想留吧。对啦，反正看什么都觉得舍不得。后来 Melody 就跟我说，你就把你要的都先挑出来，就还是挑了大概 90% 都还是觉得是要的这样。但我后来还是会再帮你去挑，你可能都没有发现。See, that's the thing， 就是丢了你也不会知道啊。对，没有，我现在好多东西找不到了。No, like what？ 没有了，只有一个。有一些东西小东西啦Okay. Well, for example, we used to have a whole box， 就是我们有一大盒子箱子都是线。Right， 所以其实我们搬家前我就决定把所有的线都排出来，然后有看是多样的，就是 duplicate 的，我就留了一些，但是真的太多我就丢了，因为我觉得我们不会要用到那么多线 ，right？ But anyway， 我真的要讲，我们家女儿是收纳高手，我真的觉得哇，她那个处理事情的明快，而且看得清楚到底应该怎么分类，哇，光是那个线。如果你来过我们家你就知道那线各式各样，爸爸一堆线，妹妹一堆线，就我没有线哇，那个线好复杂哦，然后 Melody 都知道哪一条线是要 go with 放在哪一个里面，我觉得很了不起。不过我想主要也就是说不是说就丢掉了因为其实后来我们也是把它就捐给那个再生工坊有一些家具我们就捐，对，我们其实也给出去蛮多的啦，就是说它不是真的就丢掉了这样，而是说让那些能够把它再生的这种 recycle 的这些地方，我们让他们去帮我们处理掉，这样我就感觉我的良心会稍微安一点。因为我觉得这也很重要，因为他们也需要像这样子做一些回收，然后一些处理，它可以在二手再卖出去。我觉得这样子的也是一个很好，对一些再生的人来讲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生活的一个技能一个方式，我觉得很重要，鼓励大家真的要捐。对啊，所以我们这次其实也还是需要一些家具嘛我们就花了1天的时间，1个下午我们就去这个西伯伦线对，我们就去找一些我们需要的东西，然后也把我们自己不需要的再把它捐出去。我觉得这样我良心上我就比较安一点。虽然是二手的，但我都觉得很好，很实用I feel like 我们家常常都是用二手的，我们很少会买全新的吧。我也很喜欢用二手的。It's like it has character 好像就有一个情感不管这个什么人是使用过，
好，它那个保存的也还蛮好的哈，也就感觉到它特别实用，也不会感觉到新的东西好像很特别的不敢用那样子。Yeah. 所以大家如果觉得很难断舍离，你就可以断舍离，断舍离，那你就可以去想一些其他的管道 ，right？ 可以去捐给二手的这种地方，去想这些啦。因为我觉得总比累积在自己的家，你都没有用到，你就捐吧，这样子还比较好，人家会更珍惜，然后你的家就不会累积的都是垃圾。Yeah， 其实我们回到台湾，我们这是回到台湾就有一个地方，哎，我可以讲一个这个见证吗？好，我们那时候回到台湾，因为在美国也住了35年了，好，然后回到台湾，我想说，第一个就是我们没有地方住嘛，没有地方住，那那时候就祷告，我说神啊，如果是你要差派我们回来，你一定要给我们房子住嘛，对不对？好，我就跟神这样要求，哇，后来我那一年2019年，我就回来台湾4趟，刚好那时候爸爸的身体的状况，后来就也每一次都是祷告说，神有没有要我们回来啊？34年、35年都在美国了哈，就后来我就说神要给我房子，就有一次在路上真的碰到一个属灵孩子的母亲，她邀请我们去他们家。晚饭，然后在吃饭的当中，他就忽然问我们说：“那你们住哪里？”我们就说：“我们还没有决定住的地方。”他就带我们去他的这个婆婆以前在那边的祷告的一个房子，很棒很棒很棒的社区，很棒的房子。他就说好就给我们住这样，然后那时候爸爸也祷告仰望，就是住2年，好，然后我们就真的在那个地方开开心心的，大概差不多1年半左右，然后我们就觉得哎呀，真的是神的时候到了，就要再继续仰望，所以我们回到台湾，然后这又搬了是第2次家，然后虽然这4年当中也搬了2次家，我以前的话，我的性格我其实是很不喜欢搬动的人，我还蛮喜欢整理丢东西啊，这些我还可以做，但是搬动我觉得我不行。对，那这一次我觉得在搬动，我就觉得我有一个新的感觉跟新的眼光。这次喜欢吗？我觉得我们有一点点年纪，这次搬动还真的还好，有我们孩子在旁边我女儿太棒了，整理也好，这个搬动也好，设计也好，等会要讲她怎么来设计这个东西放哪里。我觉得真的还好有我们下一代在旁边帮助我们呀。搬家的确是一个蛮大的工程，所以身体还是要强壮一点，我觉得特别是我在做的事情啦，因为妈妈刚刚有提到，就是我们搬到这个新的地方，因为比我们之前的家还是小一点，所以我要想，那我们的家具要怎么摆设？And 我想了半天，就是其实不是只有半天啦，反正我们还没进来之前，我就已经画了一个蓝图吗？一个 blueprint， 然后我就把我们整个这个 apartment 的空间就画起来，像一个 architect 的那种 blueprint。I was like, the couch is gonna go here， 钢琴要放在这里，然后椅子要放在，我每一个东西都写好了。但是真的搬进来，我们就照着我的这个 blueprint 去放嘛。但是过了2天，我就想说不行，还是不行，但是 fit 就是感觉不是很好。And then 我又就是每隔1-2天，然后有一次我甚至是在半夜就是已经躺在床上了，躺在那里就是有一点睡不着，然后突然就有一个 idea， 我就赶快坐起来又去画了一个，然后在半夜的时候去移，然后又有另外一次是早上起来的时候很早我有想到，然后好像还1个小时之后我就要去
去赶一个服饰，去录音，我那天就要去录音，但是我早上就迫不及待，我就已经起来，我又画了一个新的，然后又搬了，所以其实我搬进来我已经改了5次。like 是很大的 like 本来 couch 是放在那边，然后又这边，然后又那边，又这边，然后都是我自己在那边移来移去，搬来搬去，搬来搬去。但我觉得这可能是个性哈，像我觉得我个性里面，我其实蛮喜欢做这种事情。像妈妈你不喜欢搬家，其实我还蛮喜欢的，就是我喜欢那种刺激，然后更新更换，然后每一段时间就喜欢换一下家具，我比较是这种 yeah 喜欢，不过几天当中换了5次也是有点多了。我就当成那天的运动burn calories you know 我们在旁边看，反正就是说好，那你就做吧然后他们就出门，然后回来说怎么又完全不一样yeah 不过我也想到有关搬家这件事情，因为我们华人哈比较有一种想法，就是说要有自己的房子，所以我们就会把很多的积蓄哈，我们赚的钱哈，很多的钱就放到房子的里面，就是不动产嘛，就感觉买房子累积财富嘛。那的确啦，过去几十年哈，台湾的房地产也拼命的涨，也的确是啦，很好呀。但我不是要讲这个对跟错，我只是在讲，就是说我想到圣经上哈，神就让亚伯拉罕就离开他的本地本族本家，就让他离开了，就连根拔起，然后就到他要他去的地方，但那个去的地方他又不知道去哪里呀。所以其实亚伯拉罕后来带着他的爸爸拿鹤就搬到了一个地方，这半途他们就住下来，就住在那边就没有继续走，一直到他爸爸过世之后，神叫他又继续往前走后来就到了迦南地所以其实亚伯拉罕的一生也是常常在搬家呀。然后他搬到迦南地，那后来又碰到饥荒，然后又往南走到埃及，又回来这样来来回回很多趟呀。那如果要讲搬家搬最多的应该是摩西啦他们在旷野里面40年一直在搬家That's true 真的yeah 好像我不知道啦，我觉得好像神也让我们去体会，因为我40岁那年我们信主嘛，对45岁全时间被呼召那我们后来我们就把房子就卖掉了，然后因为我本来在矽谷有一栋房子嘛那但是我就觉得说那个时候我里面的感动就是说我把房子卖掉，因为我就感觉说既然神要呼召我们，我就不要被房子绑住我如果神呼召我去哪里，我能够很快的就 pack up 就 go 然后我就是想要来经历神，对，所以我觉得从45岁到现在，今年也过65岁了20年，这20年但我觉得很好我感觉我没有背负一个重担，背着一个房子，我觉得我们就是神呼召我们去哪里我们就去哪里不知道吧At least you have no debt right 我们也没有任何债务爸爸你记不记得那时候我们就有听到一个道，那时候讲到在末世的时候我们不要负债，对我觉得那时候我们妹妹你们那时候都还小，那时候我跟爸爸我们就有特别就有感动，对，就说我们以后真的就不负债，对，不负债，那不负债产生的结果就是我们就不会贷款，对，不贷款光是为了买房子，所以我们其实回到台湾我们就没有想到说我们要买房子我就一直觉得神一定要供应，赚多少钱就住多少钱，住多少样的房子我那个时候在工作的时候很早我在那个一个 IC 底站的公司 Design House Cyrex， 我记得我那时候我同事里面有一个是最聪明的他设计 IC 他是我们大概所有团队里面头脑最好最快的，老板给他的工作他很快就可以做完， always 都是超前的
可是他又是一个教会的长老，他那时候就跟我讲，他说他都不负债的。我说怎么可能？买房子一定会负债嘛？他说没有，我赚多少钱我就住什么样的房子，买什么样的车子。然后更厉害的是啊，他一年只工作6个月，他是做 IC 设计的哦。他1年6个月在公司上班，6个月他就出去短宣，到非洲去，到各地去做宣教士。Wow, what a life！ 然后不被绑住，然后他再回来工作6个月，然后赚了钱，他又出去做宣教。哇！可是他又很聪明，神真的有祝福他，有各样的智慧聪明哈。然后他人非常好，人非常好。我每次有什么设计上问题，我都去问他，他都很愿意帮助人呀。我就觉得他让我看到一个很自由的一个，让我很羡慕呀。所以我觉得我这一次你刚刚讲到说我们搬家有什么新的体会啊？就像我讲，我以前其实是不喜欢搬家，我也喜欢要有不动产。我觉得我们这种中产阶级这种世代，我们父母亲给我们留下来的想法就是一定要有资产嘛。好，回到台湾要买房子啊，我们常常人家说你没有租房子啊，又租房子啊，又要搬家啊，好像很辛苦然后又是租的房子。那我以前就会有点里面还是有点怪怪的，嘀咕的，是不是真的是要买房子？因为有时候你说租房子不合算嘛，因为每个月你就其实是一直在花费嘛，对。但是我觉得我的想法就是开始在改变。我觉得神一旦呼召我们要去什么地方，我真的是没有债务，我们也没有房子要捆绑着必须要做什么，好，也没有因为一个房子在这里我就固定被绑在这个地方。还有我就觉得神也许带我们现在住台北，也许什么时候就会住到高雄、台南或者其他国家或者是其他国家。对啊，那我们就随时就可以走。是啊。我就觉得我现在好像这个有一个比较天国的好，有一个被神随时差派的一个概念在我的里面。妈妈刚刚你也有稍微讲到我们回到台湾有经历的一些见证嘛，神供应我们住的家啊，我们住了3个地方，这是第3个吧，然后每一个也都是有看到神的恩典跟带领，and 就让我想到其实我们上一集我们不是就是讲到爸爸有提到对富裕的那个富裕贫穷心态的那一集，爸爸有提到你们出来全时间的这个见证嘛，然后就有人留言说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好像牺牲自己的孩子， Why would you sacrifice your children to pursue God？ 我读到那个 comment I was like what？ 为什么他听到爸爸的见证还会有这种的结论？因为这完全不是我的经历啦， I'm the child in this situation， 我完全没有感觉到爸爸妈妈好像在牺牲我们，但是我相信我当然也知道有很多家庭，可能宣教士的家庭啊，或者牧师的孩子，他们可能的确会觉得我被牺牲了 you know like 爸爸妈妈都在教会服侍，或者为了服侍，为了事工，好像这个家庭被牺牲 and stuff。So I know that happens， 但是我感觉我们家并不是这样子。那还有另外，也就是说，其实我们你为什么会愿意全时间出来，然后回应神的呼召，是因为你们相信神会照顾我们家，不是说家庭被牺牲，而是神会要照顾我们的家。那我觉得这是很重要的点，就是说，所以这的确就是我的经历，就是我从小，我们就是从爸爸妈妈有工作，然后一直到没有工作，然后全时间的这整个过程，我一直都没有感觉我有任何的缺乏。I always, you know， 我没有受苦，我非常非常的被祝福的孩子。所以我觉得这是见证神的供应。所以我觉得很多人可能他不懂，他不明白，但的确我觉得神是有在
在供应我们，神有在祝福我们的家。所以这是我想要讲清楚的一个点，就是 no， 我觉得爸爸妈妈全职出来不是在牺牲孩子，而是我们感觉到更大的祝福，然后看见信心的结果这样子。So我要讲一个见证了哈，这个 Melody 可能都还没有听过这个见证呀，因为其实我40岁信主哈，那个时候其实我在40岁之前，我是一个非常爱读书的人，我读各种各样的书，不管是科学的啦、技术的啦、哈、哲学书哈等等，我都很爱念书，可是就是没有读过圣经。结果我40岁那年我信了主之后啊，哇，我开始读圣经哈。当初其实是因为想要去考证那个牧师跟我讲的有关这个以色列复国啊、中东战争这些东西，因为他告诉我这个摩西在3500年前就已经写下来以色列会复国这件事哈，然后也跟我讲到说启示录里面还有很多的预言哈，我就很好奇，所以我就去读圣经。可是我读圣经以后，我就觉得哇，这个书很 amazing 哈，所以我就真的花很大量的时间去读圣经。到后来我就去念神学院了哈，而且我里面其实就有一个很深的渴望，就是说哇，我想要服侍神，好。我想要服侍神这样，可是我里面就很挣扎，因为我又是个电脑博士嘛哈，那我又在上班工作啊哈，然后又有2个孩子，有房子有车子什么，又有很多责任在身上嘛，所以我那个时候我就很挣扎，到底说我要不要把工作放下来，我真的去念神学院，然后全时间，我里面就有一个很强烈的这样的感觉，可是我不知道时间到底怎么样，或者是我自己要做这个决定吗？这样，结果后来有一天我就那时候刚好就回台湾，在台北，我记得我坐公共汽车，就看到一群年轻人，在公车上，他们在公车上在那边唱歌，他们小小的，他们自己在那边唱歌，那我一听我就知道他们在唱福音歌嘛，我就凑过去，我就用英文跟他们对话。我说：“你们是外国人哈，怎么会来台北哈？”这样他说：“我们是来台北做宣教的这样哈。”然后我就跟那个其中一个年轻人讲，我说：“我是有一点困惑，我想问问你，看看你有没有什么答案哈？”我说：“我也是基督徒，我是一个 young Christian 哈，我有想要服侍神哈，那我该怎么做？”我就问那个年轻人20几岁，他就很高兴告诉我，他说在神的家里面没有 volunteer 你要被 call， 神呼召你，你才出来，而不是你自己 volunteer。他说神的军队是神呼召的，这样他说你要等候神的呼召。我说怎么准备呢？他说 prepare yourself， 你自己预备自己，然后时候到了他就呼召你。我说预备自己，所以我不是说要先辞掉，我心里在想说我不是先辞掉工作去念神学院，而是我可以一面工作一面去念神学院。我里面大概就这样思考说大概可能是这个意思。然后我就在问第2个问题啊，我说哎呀，那如果我全时间出来服侍神，那我的孩子怎么办？我还是有责任嘛，我也有孩子嘛，我不是单身嘛这样我就问他，我说那家庭的问题你怎么看？他就笑着跟我讲，他说我跟你说我爸爸妈妈就是宣教士，那自从他们就是全时间出来做宣教士之后，我们全家全世界到处跑，我已经跑了很多国家，我学会很多的语言然后接触很多的人，我的世界观价值观就跟一般的孩子都不一样我很 appreciate， 我很感谢我的父母让我有这样的机会。哇，他这样一讲完，我就说原来这个不是牺牲我的孩子，事实上是给我的孩子一个机会，让他们去接触更多的人所以后来我跟张伟，我们全时间之后 Melody， 我们带你去了日本好多次嘛后来你也去了澳洲、欧洲啊、韩国好多地方，你跑了世界各国然后你的眼界、你的价值观就跟很多人都不一样了。Yeah, I think so.
所以是很大的祝福。然后神真的就是当你愿意，我觉得他说是牺牲，的确也是一种牺牲，但是不是我们所认为的牺牲，就是你要愿意放手交给神，让神来用他的方式来带领你们的家。It's a type of sacrifice， 但是这种 sacrifice 是It's like an investment. I think we were having this conversation the other day. Remember 我们那天在讲，就是有一些东西是一种牺牲，像献祭一样，但是你不是好像没了就没了，而是你在相信，当你愿意献的时候，会有更好的。其实我要讲牺牲这个话哈，就是说像玛利亚献香膏啊，那也是一种牺牲。她为自己预备了很多的香膏，本来是要自己结婚那个价值很高嘛但他就把它打破了，献给耶稣，所以这个的确是一种牺牲。那我要讲还有一种牺牲就是在旧约里面神说你不可以让你的孩子经火，你不可以 sacrifice 你的 children idol worship 那他们把那个孩子就献祭给那个摩洛那个偶像但是人家就在讲他们说其实现代的人为了工作为了赚钱其实也是等于在牺牲孩子。对啊，那也是另外一种牺牲。其实你是在巴比伦的这种经济里面然后你去赚钱，你以为你是在那个，可是事实上你也把家庭生活关系也牺牲掉了对啊That's exactly how I replied to the comment 我读到他的留言，我也是这样回我说事实上也有很多父母亲牺牲他们孩子为了追求自己的成就赚钱等等因为你也不能说只是牧师或宣教士在做这件事情，就是这种问题是任何行业都会有的。你牺牲的目的跟对象是什么？如果你是放在你是为神而做的，就没有所谓的枉费 wasted。就是要区分啦，因为有的时候有一些在服侍神的，他会觉得我是在为了神，可能你只是在为了事工，那事工就成为了你的神或者你的偶像，也有可能啦。但是如果是真的为了神，我觉得神是公义的，神也是慈爱的，神是怜悯的，神是有恩典的，他不会要你的孩子吃亏啦。不是像偶像是没有情感的 OK， 事工也可能会是偶像，事工有可能是没有情感的，所以我想可能也有很多全职出来牺牲他们的孩子，也是因为的确有时候教会I don't know， 我知道，因为我的确是有看过有一些人他们在讲他们的父母去做宣教士不管到非洲到哪里，然后把自己的孩子就交给那个宣教士的学校然后就孩子跟父母或者怎么样就分离了，结果很多年过去之后，那个孩子其实对神就产生了苦毒了，就离开了神那这个的确不是很有智慧了虽然说那像我们家为什么我们会让你们 homeschool 我们全时间出来之后，后来我们就 homeschool 你们，因为那个时候我们常常要到亚洲去宣教，然后那时候就有一个困难，就是说孩子要上学怎么办？后来我们说好，干脆 homeschool 我们就带着你们一起去，所以你们就后来就很多机会跟我们到亚洲常常跑嘛韩国、日本、台湾、中国到处跑，对不对？这不是最主要的原因了。我觉得 that was a good side，后来我们发现这样也还不错但我觉得最主要是有感动，有些事情尤其是神的事情，关乎孩子的事情，关乎我们的将来未来，我觉得神对我们应该都是很细腻的去带领所以很多的时候是我们要相信这是被呼召我觉得被呼召我们要做 homeschool是很多东西要被呼召，像你刚刚国瑞讲的，我觉得这是很重要的，不是 volunteer 我大家都 homeschool， 我们就一起都去做 homeschool， 我觉得有时候不见得会成功。
对对对对，所以也不见得是因为你听了我们讲，你你就要 homeschool 你的孩子，也不见得。但要被的确要有感呀动。再讲回来这个搬家，刚刚我觉得还没有讲完，像我们第2个搬家的房子，回到台湾以后第2次搬家，好，那时候我就不敢自己找房子我们刚刚之前讲到，真的要有神的呼召尤其是我觉得我们愿意走神道路的，我觉得这个是还蛮重要的。我们也带着我们的孩子去经历神了，我们带着孩子去经历神，他就成为富足的人，因为他看到神对爸爸妈妈的供应，对我们全家的供应。我觉得那个给孩子愿意去跟随神，然后愿意去成为一个富足的人，那是一个很必要的一个条件，就是他可以跟随神。神是富足的，所以我那时候就也是不敢找房子。爸爸也很急啊，想说哎呀那要赶快啊，然后就准备搬家啦什么的。但我就想说一直要撑到最后，我想说神我要供应，神你一定要供应，我不行，我一定要看到神你的恩典所以你记不记得第2个房子就是真的人家帮我们去看的房子他不知道我们那时候是真的迫切在找房子，就他只是这样随便寄给很多人，他看了一些什么房子，他觉得很好的这样。我就刚好那天也收到 one of 他寄来的，我一看，哎呦，很奇怪，就马上里面就震动，就我忽然就感觉到哇，圣灵的感动。我记得那天下午我都还哭了，我就觉得哇，神你真的有供应，然后我就赶快就去问。我说这个房子是什么样的状况，有没有可能可以租给我们这样就后来就真的是非常好的一个便宜的价钱租给了我们传道人。我们也在那个房子住了2年半真的是超乎我们所求所想超乎很好的环境。我想讲一下其实回到第1个我们刚回到台湾的时候，那第1个房子，那个时候其实张伟那个时候你有在考虑要不要搬回台湾来陪伴我那因为我自己一个人在台湾，我在做这个时间银行然后但是我一个人住在台湾，我住哪里其实都 OK 啦但是如果你要回来跟我住，那你就房子就要有厨房，要有什么什么这样。那个时候你也在祷告，因为你要回来你就得把在牧主的牧师你要辞掉嘛那但是我们就说要有印证嘛，所以那个时候你就跟神祷告，你也跟我讲，你说你的印证就是说你跟上帝祷告，阿爸父你要给我一个房子住好，然后我说要租房子很简单我就去找房子我去租然后你就跟我说我们自己找的自己租的不算，一定要有人告诉我我有房子给你住。对，然后我就说这是一个很清楚的印证，对，靠我们回来。对然后我说我没有你这样的信心我说我没，那你祷告吧，你祷告，我连祷告都不敢祷告结果真的呢，就后来就在路上而且是你回台湾的前1个礼拜要离开台湾回美国的前1个礼拜，突然就在路上都没有安排，然后事情就这样成就了我其实我想讲的是，我们这20年来从信主我40岁后来45岁被呼召嘛到65岁20年来，我觉得圣经上有一句话叫做我经过的路径都滴满了滴下脂油你以恩典为我年岁的冠冕我的路径都滴下脂油。真的感觉就是说今天我要靠自己的力气去做也可以做但就是没有看到恩典了就是说如果你要做你就去做吧，但是神也没有拦阻我，但是神说如果你想看见神迹想看见恩典，那有时候需要等候，等候其实是一个非常不容易的事情爸爸讲到等候是非常不容易的事情，我真的常常都在经历这种像这个我们这一次搬过来这个房子，我也是一直在等也不太敢去看房子
那爸爸有介绍了一些房子，那我就记得这个房子我们也是那时候爸爸说，哎，你来看看这个好像还不错。那我来看了第一次呢，就也没感觉，真的就没有什么很大的感觉，但觉得也还不错，就这样子，然后就放着，然后就也没有敢再去看别的房子，真的就在我自己祷告的截止的那一天。好，我就想说啊，神啊，你好像给我这样的感动，那都已经快要截止了，你就还是没有给我出现，我感觉到很兴奋，觉得很好的房子。好，我要讲的就是神的旨意，有的时候我们其实又还不太能够一下子明白。然后就在那一天，就是晚上的9点多了，觉得哇，是不是我也是仰望错了？可能是不是还要再继续再等啊，还是怎么样？就没有想到，真的就是人家就又再带我们来看了，这是第二次进到这个房子。我一进来就吓一跳，我说怎么会呢？因为我其实我不知道那个什么地址啊，我就是人家带的嘛。一看了，第二次就忽然里面就有感动，而且时间是对的，这样。然后我就里面就安了，就这样就安了。我就说好，虽然这个真的是我第一次，就是好像还是不知道是这样，但神居然就第二次还居然带我到同样的地方，我都不知道的，那但是同样的房子，所以我就确定，然后我就说很好，就这样搬进来。我们现在搬进来1个多礼拜哈，我就觉得就像姐姐讲的，好像虽然小麻雀虽小，但五脏俱全。好，虽然小小的，但什么地方都可以被使用。Yeah. 然后也都很觉得很平安。然后我有我自己的 studio， 这最棒。Yeah. 而且第二次来，那个房东自己主动降价，降了好多。对，这最好笑。所以又是很大的恩典。其实我几乎都没有问，我就说请问那你们的房子，他就忽然就降了，就降钱了。我都连问都没有问。你太可爱了。我就觉得反正每次都有经历恩典呀，感谢神。对。那来问问看，特别是妈妈啦，因为我觉得我跟爸爸也这2次都比较是经历到妈妈你的信心很大哦，你都一直愿意等到最后要看到神的恩典。妈妈，你这信心是从哪来的你为什么会愿意去经历？你会不会曾经也有没有等到然后有什么的后果或是怎么样，然后你是怎么学这个功课，你现在是那么愿意去等待看到神的带领。我觉得我在牧主学到很好的功课了，真的就是学习去等候神。常常学习去安静去仰望神，去问神。好，我觉得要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属灵的一个操练，有一个跟神有一个关系，我觉得才会慢慢在这种属灵的领域的里面这个慢慢去长进。有没有稍微形容一下等候神？对于可能没有听过等候神的人，或者比较少操练的，怎么去很快的形容它？因为可能听起来也会有一点抽象啦，但是其实等候神也是有很实际的操练，这样是不是？等候神是可以有好几篇的 sermon 讲到，但我觉得最简单的就是你就是在神的旁边，好，就是你好像是跟他是有关联的亲密的家人一样。好，有的时候不是说你好像去等候他要差遣你做事，不是，而是就说就像我跟爸爸坐在一起，我们坐在一起，好，有的时候就是我就是安静我自己，好，因为我要去明白因为神毕竟他是一个灵嘛，他不是一个人，好，那我要去如何去明白神的旨意，我必须要在他的旁边，然后我要安静，我不能就是跑来跑去，那我要有一个随时去等候安静的时间，然后他有一个感动，我就可以 catch 到，好，所以是一个心心相印的一个精致的时间。所以
等候神呀，真的就是与神建立一个亲密关系的时刻。Yeah, I feel like 这的确就是对现代人很难啦，就是因为通常我们一早上一起来就是匆匆一直忙忙碌，匆匆忙忙，很少能够找到5分钟、10分钟、1个小时去真的安静。But 我觉得是的确是还蛮重要，因为如果在小事情上没办法安静，在大的决定里面就可能也会真的就是觉得很难。这样，真的就是这样。而且我们会一直都养成习惯，好像觉得神要我们做事，要我们很忙碌，但真的是这样吗？或者我们很习惯就是神你要在这个时候告诉我， Yeah. 你就是要在这个时候对对对做完。对，就好像说我要搬家，我要找房子，然后我就靠我自己就去忙碌了啊，当然也都 work 了，都可以做成了。但是如果我们真的要跟神有个关系啊，真的是明白我们是受他差遣的，好，我们是他的心腹，我们是他的好朋友，我们是他的仆人啊，我们是他的孩子，我们在各种关系上面，好，我们越来越认识神，我们就对神会比较有一点把握。所以你像你刚刚说，妈妈为什么会有这样子，慢慢有一点点的信心呀？我觉得我长年以来我的眼睛有问题，所以其实我超乎一般人的必须要安静我的时间。好，就不我能有时候就是太累看不见，我有时候就是看不见，我有时候就是会比较慢，会犹豫，很多都是因为我等于是有个先天神就给我了一个这样的一个障碍，所以我必须我就是要更多的能够停得下来去问神，神这是你要我做的吗？啊，这是神你要怎么样来安排这件事？我要怎么会明白你的心意？我觉得这是很宝贵的。Yeah. Well, 谢谢爸爸妈妈跟我们聊这个搬家的心得，还有怎么学习依靠神、等候神的带领。Yeah， 所以很开心，神让我们可以安定在这个新的家，然后现在算是安定了啦，我不会再 rearrange 了。I think I'm done with that. I think I'm done with that. But yeah， 所以祝福大家，希望你们也可以在新的一年也有一些新的体会，有一些更新更换，阿们，跟随神的带领。阿们， Yeah. 希望我们美乐蒂家庭也有全新的 podcast。OK ，Yeah， 谢谢大家，不要忘记按赞、订阅跟分享、留言，拜拜，拜拜。